远景拉着绳索往上爬不说，还以为正在爬好汉坡。有吗？费了好大一番功夫才爬上来，气喘吁吁，下秒居然还要穿过草丛。突破重重困难，只见远景似乎在找些什么，下秒终于看到目标。我在这里下雨，伴随潺潺流水，远景站在一名男子旁边，男子手上更拿着钓竿，发现远景靠近时吓了一跳。原来眼前这名男子趁未解封的时候跑来花莲秀林的沙坡挡溪，但这里其实还持续关闭，被抓包之后只能默默把钓竿等等的工具收起来。事发就在14号一大早6点多，花莲警方例行巡逻时发现，怎么有一台机车停在沙坡挡溪外的禁止进入区域？因为这条路崎岖难行，只好跋山涉水，果然找到一名54岁陈姓男子正在悠哉钓鱼，而且没戴口罩。未戴口罩在溪边垂钓，明显违反3级警戒管制规定，本所当场予以取缔，并函报花莲县卫生局裁罚。男子闯入管制区，停在外头的机车却漏了线。只是现在确实已经微解封，但3级警戒还没解除。像是沙坡挡溪附近，包含翡翠谷、清水溪、三站溪、崇德海岸，其实在7月26号前都还是暂停开放。至于不少人喜欢去的七星潭风景区，则是有条件开放，沙滩、水域游戏活动持续禁止。想出门透透气，记得先做功课，避免误闯吃上罚单。TVBS 新闻高志宏、徐云婷、花莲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要开启小铃铛哦。还有，下载 TVBS 新闻手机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